带您看到各大报的新闻焦点。第一来看的是《华盛顿邮报》，美国接连爆发伊波拉本土病例，总统奥巴马他在震怒之余，也任命他的亲信顾问克雷恩来担任抗疫的总管。不过呢，因为克雷恩他其实是律师出身，并没有医学或是公共卫生的背景，所以呢，国会议员就不太信任他。不过白宫则强调，他们要的呢是一个可以跨部会沟通协调的人，所以而不是只是一个伊波拉的专家而已。而针对这一波的伊波拉疫情呢，我们来看到《卫报》，美国国务卿柯瑞表示，如果不立即防堵伊波拉，那这个病毒在十年之内将会变得跟艾滋病一样可怕。而柯瑞同时也批评说，其他大国像是俄罗斯还有大陆，应该也要来投入金钱跟人力来协助防止疫情扩散，而不是只靠西方国家来独撑大局。再来，我们看到《纽约时报》，美国消息指出呢，盘踞在叙利亚边境，自称为伊斯兰国的激进组织的士兵呢，因为受到美军的空袭，再加上当地的库德族士兵的攻击，他们现在似乎是正在撤退。而且如果情况持续下去的话呢，那么叙利亚北部的科巴尼镇有希望从伊斯兰国手中给他抢回来。所以我们来看的是《华尔街日报》，大陆的银行业高层向《华尔街日报》透露说，这个大陆央行呢，打算要向20家银行注入2000亿人民币的资金。这项措施是要把资金给引导至政府认为对经济重要的领域，包括像是公共住宅还有小型企业发展，而这也将会是北京当局新一波刺激经济的措施。